兄弟们，今天我们家开始垒围墙了，但是最近韩国一直下雨，来看了一下，这个水都满了。我现在先把这个水垮完之后才能垒。我这样一个洁癖死了。我觉得这个活让我们家孩子们来干比较好，他们比较喜欢玩，特别是老三，每次下雨天都喜欢穿着胶鞋在这个雨里打水。这个水怎么排不完呀，兄弟们？好像我一直排着一直在往下流。我们下着雨干活，有人下着雨打球。记这个胶吧，这个是 AB 胶，A 和 B 胶一起回家。你之前贴这个大理石的时候用的这个胶，这么大个东西。刚才这个师傅教给我一个方法，就是不能用这个手腕，太用力的话，这个手腕容易受伤，就用这个推的力量。可以了，兄弟们，看看像不像奶油？这鸡就还真干过。他说一个老师傅拿这个板子太丢人了，因为没那个板子了，是个不专业的觉得。我能拿着还是盲心。猜这块石头有多重？兄弟们，今天这把铁，再来看一下，回去又要麻烦表姐了。兄弟们，知道我这个石头为什么有大有小？因为要让这个缝和这个石头对齐，这个缝和石头对齐，两个缝对一起不好看，所以是有大有小的。是不是春雨贵如油呀？多下点，多下点，种的菜可以长得很好，我们不怕淋的。刚才我们垒的是这个地下的基础，它埋的土看不见，从这儿开始就是地上看得见的部分，所以这个师傅会特别小心，用的3根线来标识。哎，反了，兄弟们！再来看一下，阴暖的可怜样。下雨的时候，兄弟们不干活就冷，知道吗？他就在冷这里。我现在全身冒汗。哦。对。哇，太冷了！下雨了，给大家冲杯热咖啡。兄弟们，有人戴眼镜的，你看下雨天这个眼睛是这个样子，感觉不好意思。